027野狗食羊仔的理由。一只羊仔囝伫沟仔边食水，去互野狗看到，野狗想空想芳，要食羊仔囝，就走去水头，甲水拉互落落，讲你哪会甲水拉甲落落，害我无清气水通食。羊仔囝讲：我伫水尾食水，阁是伫水沟仔边食，哪有可能甲水拉垃圾？野狗感觉这个理由袂通，就话讲：你旧年捌骂我阿爸？羊仔囝讲：旧年我还未出世呢。尾仔野狗讲：你免阁编理由啊，总讲一句，要甲你拆只萝卜就对。可是歹人若是要甲咱骑空骑芳，咱安怎甲说明嘛是无效。